空姐不就只会端茶送水和职业假笑吗？其实这份工作真的没有大家想象中那么轻松，不然也不会有这么多人辞职。像我基本一工作就要待机12个小时，甚至更久，还有临时备份，打乱一切计划。每次飞完一轮航班，就只想躺在家里陪八一的同时，也是在消化工作给我带来的坏情绪。家务的部分呢，也只想交给他们来消化。做饭找全能大厨，洗碗有洗碗机，扫地机器人24小时保证地面的干净。需要换洗的衣服就直接交给我的洗衣搭子卡萨利揽光 W5 洗烘套装。平时带着飞的厚毛毯衣服丝巾，扔进去就能自动投放洗衣液，洗完烘干第2天就能直接带走。就算碰到梅雨天，也不用担心干不了。关键是像真丝这种娇贵的材质，也不用花大价钱送去干洗店了。洗的时候，内桶基本保持90度摇篮洗，对衣物做到轻柔呵护。还可以选择养护空气洗护理，配合独立的养护舱，加上专研的滋养液，在家也能轻松实现衣物护理。羊毛不缩水不变形，在卡萨利这里只是基本操作，能做到真丝、皮草也能还原原本色泽的，可真没几个。像八一简直一年四季都是一个行走的蒲公英，平时和他稍微玩一会儿，衣服上都会沾上不少毛。它自带的4重空净过滤技术能轻松把毛滤除干净，铲屎官再也不用担心被毛包围了。而且它可以说是内外兼修，600毫米超薄内嵌和我家橱柜紧密贴合，银盐白的颜色是不是和我家的极简装修超搭？在结束忙碌的工作后，不被时间和家务束缚，舒舒服服窝在家里，就是最幸福治愈的时刻。